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紫薇文刀锋，然后这一场为你带来是图伦的新造型，冰雪造型。对的，然后这一场的话也是谢谢路人陪我打，对，我就是在大半夜差不多2点的时候邀请路人一起组队打这个一般场。对，虽然这是一般场，但是我可以教你们稍微理解一下图伦。图伦的话，它的一技能就是三条线嘛，然后二技能就是瞬移。然后前后都会有一个伤害，所以是2层的伤害。然后他被动的话就是叠满5层，他就会有那个一个他的那个周围就会有5个那个雷电，他可以电人。对，然后电人的话伤害是相当海量的。然后还有他的大招，他大招就是类似收割型刺客这样。然后刚刚那一集那边我们是主点二，然后队友直接靠过来，我们直接用二技能凶对面屠龙一波，然后再扭一下被兔子擦掉，但这个鱼人也是相当的漂亮，帮我把敌人卡开。然后，并且给我们一个治愈。OK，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是稍微浓吧，就浓个等级，浓个经验。好的，然后这个电的话有一个小技巧，就是你贴兵的话，一技能加二技能的话，那它可以是一个直接把那个被动触发的。对，就是说一个小兵，他可以用一技能触发3层，然后用二技能，对，然后这里的话就是图伦的一个跳舞新功能，就让你们看一下，还蛮 fashion 的。然后突然他的冰的话，我是觉得很像冰锥，它是一个蛮好看的一个 skin，还有一个特效。就是如果喜欢突然的话，大家我推荐你们，也可以去试试看圣的，因为突然的话，它本身比较没有像刀锋这么比较高价格，它等级的话只要到15级就可以用了。对，然后刀锋的话相对是60，对吧？因为刀锋宝贝，它的特效呢可能比突然还要更猛。对，那的话我们等级上4级，然后我们的奎伦一个 poke，然后我们一个大刀把对面的突然给做一个击杀。这的话，看一下对面兔子跳这边，我们一个二技能，然后先大招把对面兔子杀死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大招还没有转好，不然的话也可以把这个夸克给杀掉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对面的打野跟中路就死光了嘛，那我们就可以入侵对面野区，然后配合这个鱼人，OK，配合这个鱼人把对面的红 buff 做一个急杀带走，就是抵制对方打野的一些经验啊，还有经济。这的话感觉有机会哦，奎伦跟赵云又来了，一个大招牵线又把对面的突伦给杀掉了。OK，这边的话，我们这个小兵再推一下，虽然我们血量，虽然我们这时候我们血量低，我们要留二招，哇，这周没有二招，但是还有瞬移，还好这里没有死掉。如果那个兔子刚好暴击，我可能就过了。但这里的话，我有点小贪心，我还是想把这个中路兵给洗掉，对，就是拿一些钱啊、经验。OK，这里没血，那当然一定要撤退。这个井在上面，然后马路是在下面，兔子刚退，然后两只死掉，所以我们刚刚回家位置可以稍微往前一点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是继续看一下小地图嘛。这里的话，奎伦还有一个蓝的，他是要留给我的嘛。但是中路兵已经来了，所以我们先吃完中路兵，然后再靠过去。真的，他这个蓝是要留给我的，他是好人。对的，他一定是好人，因为奎伦这种无消耗英雄，其实你可以让中路法师啊，对，如果这个法师需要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主动要蓝的法师，基本上我觉得他很强，我才会让给他。对，或者对自己很有把握、自信。这里的话，我们垫一下中路奎伦，然后把这个兵给清完。这边千万稍微往魔龙靠，他们应该知道我们在施工，所以毫不犹豫直接过来。OK，一个电到一技能、二技能，把伤害全部打在对面的兔子跟兔子身上，拿一个二技，然后兔子一个越强电到他，我们在一技能就这个兔子就缩掉了，完成了一个双杀。这边的话也是把对面的红 buff 带走，这边马路是在补中路兵，马路是观念也不错，就是补线，这他们的中塔才不会掉。这里的话等于马路是跳跃，然后我们再开启我们的二技能去追击。这里夸克一个 C，但是他空了，然后刚刚马路是把兵打掉的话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继续推对面的中路。好，我们这里的话吃个小蜘蛛吧，把小蜘蛛给吃了，就是拿一些精气。这里的话中路是3只，OK，我们这边的话要用一个一技能啊，被这个兔子飙到夸克一个 combo，连气是相当的痛，还有多伦的牵线，还好没有死。我们要一个一技能，用最远的距离把这个兵给做一个消耗，把这个兵给杀掉了，OK 的。然后这个讲解的话，就是图伦说图伦的一些基本操作跟小知识讲解。如果新手想玩奎伦的话，也可以就是观看这一部。然后如果是比较进阶版的，可以看我之前的那一部奎伦在 S9 新赛季打出很高伤害的那一部奎伦。那一个的话就是当下的大概 S 程度的那个场次。这一场的话场次大概是 B 到 S，对的。OK，然后我们就继续把这边野区做一个入侵。这场前面的话是打得蛮顺的，但是到中后期的话，我就是有一点膨胀了，真的，对，这是有一点膨胀。这里的话先用二技能 poke，然后贴身，保证我们的一技能会触发到，三个技能都会触发到。哦，这里要拉掉，对面来了，兔子来，稍微扭一下，一个二技能加速逃跑位移。好了，这里要拉掉，对面三只来抓我，就是拖延到不少时间。我们的辅助也可以在中路吃兵，稍微做一个肥发育一下。这里的话，我们上路是把对面的井给换掉，我们的赵云跟井，他们两个双人剑，在一起的话是虽然有点尴尬，但是没事。我们赶紧把下路兵给推了过去，就是下路兵线，确保有人推。这边的话，我们也是尽量把中路兵赶快清掉，然后清完就赶快做一个跑线。这只兔子残血，感觉有机会。马洛斯，我们碰面了，没事。
OK， 这里的话看一下牵线，牵线，哎，牵到兔子了，哎，一个就哇，1700差点收到对兔子了，那有点可惜。那的话还是优先推塔，把这个塔做一个击杀，啊，塔也可以击杀的，对的。OK， 这里扭一动，然后一个二招，然后打一下对面马洛斯。可是的是，这一只马洛斯有点硬了，所以没有杀掉他，而且再加上我们没有大绝，我们刚大绝打在兔子身上，兔子没有死，有点可惜了。对，就差那一点伤哎。这时候等他出来了，我们11级对面图伦才8级，然后这里要看一下时机感。绝可以做一个进场 ，OK， 一个二招打一下伤害，一个一技能 poke， 这边被动没有出来，有点可惜，就是没有打到更多的伤害。这里的话叠一个伤害被动，哎 ，OK OK， 鱼人开血可以进去吗？哎，感觉不太行。OK， 我们这一个是贪心的，但是我们还是把对面的可兰克跟兔子做一个击杀哦，就是伤害是全部打出来的，然后可是我们被这个井给 buse 了。OK， 这里的就是一个比较失误的一个失误啊，对，失误的失误就是。膨胀了，对，膨胀，对，就是膨胀。现在刚刚那一边的话，我是不用进去啊，打这么深之类的，对对对。然后还是很谢谢这个路人会跟我配合。然后我们的边线是景跟赵云，然后打野的话是奎伦，辅助的话是克莱斯鱼人。好的，然后再说他们一个进场，赵云一个进场，对面突然残血，我没有办法牵到他，但是相当可惜。哎，我刚才以为兔子是我们的队友，才刚说完对吧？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一个一技能，哎哎哎，被动电到了大绝牵线，把那边兔子也做一个击杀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吃个对面野区吧，然后再凶一下图伦。OK， 刚刚是8级，他已经9级，然后再把这个蓝给吃掉。哎，中路好像有一波，感觉好像有残血哦，可是好像牵不到线。那没事，我们就继续来吃这个蓝 buff 吧。对，吃个这个蓝 buff， 一个大招把对面库伦给牵死了。一个一二技能进场配合奎伦，这边的话如果奎伦再进去做一步输出的话，我是觉得我们刚刚应该可以把那个马洛斯给做一个收割，但是也是不错。我们这个奎伦是打得相当优越，他的野怪他的蓝都会蓝给我，然后就是经济都给我，就相当时刻打得很棒。对，那的话我们一二技能把这边兔子给收掉，但还是被这个井射死了。因为我们刚看到，哎，奇怪，两只射手叠在一起，但是我后来才想到我的面具还没出，对的，所以对面射的话也是相当的痛。这里的话就是失误第二次，就是那个井的话会相当的肥哦，就是井会把那个他的装备弄起来，因为他有经济了嘛，对吧？那对面井滚枪射一下，我们的井直接半条就没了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是经济也是第三高，然后等级的话也是相当领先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地图，上中下兵线都不错，那么我们就清个野怪吧。我们就说这时候拔下吧，因为下路感觉比较好打进去。中路跟下路外塔比起来的话，感觉下路的话会比较好打。这边的话，我每次就赶快把野怪清完，然后把这个小兵给吃了，然后就走，赶快走过去支援。哎，感觉这是一个很好进场的时机。我们稍微过来看一下，哎，感觉都是闪血，一个电，哇，好痛哦！这个警报一下1900，傻眼。对，再走过去，感觉电一下这个井，啾啾，哇，我们被秒了，对，你没有看错，我们被对面的井秒了，啾，蹦蹦蹦，咻咻咻，然后我们就挂了，对，当然没事哦，我们这边会算是亏了一些，但是对面的中路那一条也是被我们的小兵做一个拔掉，对，不是击杀，这次不是击杀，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就会赶快把我们的那个小法球卖掉，然后出个恶魔吧，因为对面井好像已经有点痛了，我伤害全部都是他打的。刚刚那个伤害你们看到了2000多破，拉一个蹦，然后我们的井就死了。感觉我们的井是拿 BB 枪，对面井是拿瓦斯枪，你知道那种概念吗？就是一个强料对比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，哈哈。我们队友很棒啊，就是凌晨还是愿意跟我打排位这样。我这个队友是大厅喊人的，还有那个台中市地区喊人的，对的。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就吃个蓝 buff 吧，把蓝 buff 吃完的话，就可以去准备开下去打哪里啊？那么这里的话，我们就带个上路兵线嘛，因为要辅助去看个视野这样。OK 的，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再把这个兵线看过去，再看一下小地图，我们清理个兵线，然后再把上路兵给带走。OK， 这边的话，我们已经把那个混沌就是法穿装已经出了出来，这里的裤子感觉被飙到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一个二技能加闪现直接拉开了。OK 的，我还是得说，虽然我的图伦不是玩的很优质，但是我是来主要原因是来展示造型的，好吗？哈哈，就是对我也是一个图伦的小新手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是看一下嘛，就是这波是一换二，奎伦换到对面的打野兔子跟中路位图伦。好的，我们这里的话准备拿下塔吧，对面下塔只有一只马洛斯，但是我们有两只强势伤害，哎，一个牵线成功剪掉了马洛斯这只尾刀。OK， 一个二技能往后拉，哇，这个井只是射到我，还好没有暴击，我们的血量剩下2格。这里的话，赵云带一个中路兵，我觉得很棒，然后可以去推个中兵，但这个井的推塔实在太快，一个牵线井又没有死，差一咪咪，哇。真的相当可惜，我这个怎么觉得打他们的伤害都差一点点，对，真的都差一点点。OK， 这里的话，这队友是说吃凯撒嘛，那我们就人把小野怪带掉，加一点血量嘛，还有那个吸血。
这里的话我们前有 1600, 这里的话我们最后一件装可能的话是选择一个法典，然后这里的话前面的装备都是像右上角装备栏那样，就是推荐你们这张装备的话，回轮我们的图伦啊，图伦在前面的话伤害输出会比较高一些。对的，然后这里的话我们就清个兵线吧，他们人都不进来，要稍微注意一下哦，可能从侧边夹击，哎，没事，对面警在上路，那个警直接被我们的奎伦做一个收割 ，OK， 对面会要直接扫一个，我们天空巨人一个召唤，一技能一个 poke， 等一下队友给我这个护盾，很够，还一个进场 ，OK， 我们这个电到很多人，看一下残血千剑把对面夸克一狙死 ，OK， 我们技能冲热情况下，对面兔子跳走了，那 OK， 我们这个下打肯定是拔掉了。OK， 然后中路兵也进来了，然后还有天空巨龙，对面剩三个人。OK， 一个 skr， 一个闪现，把对面马洛斯的拔弓打给闪掉了，然后配合队友直接把对面的毒靶给收掉。这个奎伦的话也是打得相当优异。然后这里的话，这一场的话，我的伤害是打了35%。对，然后谢谢你们收看我的影片，我是职位玩刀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 YT 频道的话，可以按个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然后下方留言我都会看。然后大家拜拜啦，谢谢观看。